球星贝克汉姆日前被拍到带着三个孩子到伦敦的海德公园的冬季嘉年华玩游乐设施，克鲁兹和罗密欧还穿了兄弟同款一起到处逛，奶爸贝克汉姆则全程紧牵着小女儿小七，还买了一个小马玩具逗女儿开心，非常有爱。小七是足球金童贝克汉姆与维多利亚的小女儿，她在家不但是父母的掌上明珠，也是三个哥哥最疼爱的小公主。虽然妈妈维多利亚并没有随行，但是她与孩子们看似玩得也非常开心。之后小七与克鲁兹拉着爸爸贝克汉姆一起搭乘云霄飞车，一旁的贝克汉姆也紧握住女儿的手安慰她，真是太暖心了。